第19章感应电动机的运用、试验及维护。学习重点：一、了解感应电动机改善功率因素的方法；二、熟悉感应电动机使用时的注意事项；三、熟悉感应电动机制动方法；四、了解感应电动机各种故障发生原因及维护方法。19之一功率因素的改善，19之二感应电动机的运用，19之三感应电动机的停止与制动，19之四感应电动机的试验，19之五感应电动机的维护。本章汇总。19之一功率因素的改善。感应电动机是一种电感性负载，故其功率因素很低，尤其轻载时功率因素更低。而改善功率因素最常用的方法是并联电力电容器。虽然感应电动机本身的功率因素无法改善，但整体电源系统的功率因素则可获得改善。19之 1.1 改善功率因素的益处：一、降低线路电流 ，In 下等于根号 m Vn 伊塔 m cos 西塔上分之 P0。二、减少线路损失 ，P loss 下等于 In 平方下 R line。三、减少线路电压降 ，VR 下等于 In 下 R line。四、提高线路供电容量 ，Sn 下等于根号 P 平方上加 Q 平方下等于定值。19之 1.2 改善功率因素所需电容器的径相需功率 QC。一、单向感应电动机，一、电路图与向量图。二、公式：单向感应电动机若其有效功率为 P 且维持不变，原功率因素为 cos 西塔1，要并联电容器来改善功率因素达到 cos 西塔2，则电容器的径向需功率 QC 为公式 QC 等于 QL 减 delta Q 等于 XC 分之 Vn 平方等于 mega CVn 平方等于 P 括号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括号，而并联电容器的电容量 C 为公式 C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 等于2派 FXC 分之1。三相感应电动机使用3个相同电容量的电力电容器做 Y 接线时，每个电容器所需径向需功率 QCY 等于1/3 等于1/3 P 括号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括号，故每个 Y 接电容器的电容抗为公式 XCY 等于 QCY 分之 Vp 平方等于3/QC 分之根号3分之 Vn 括号平方等于 QC 分之 Vn 平方等于2派 FCY 分之1，而每个 Y 接电容器的电容量为公式 CY 等于2派 FXCY 分之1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二、使用3个相同电容量的电力电容做 delta 接线时，每个电容器所需径向需功率 QC delta 等于1/3 等于1/3 P 括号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
故每个 delta 接电容器的电容抗微公式 xc delta 等于 qc delta 分之 Vp 平方等于3分之 qc 分之 Vn 平方等于 qc 分之 3Vn 平方等于2派 Fc delta 分之1，而每个 delta 接电容器的电容量为公式 C delta 等于2派 xc delta 分之1等于6派 Fvn 平方分之 qc 等于3分之 cy。范例一：某工厂接单向220伏特60赫兹电源，若使用的电动机负载为3200瓦特，功率因数为 0.8 之后，欲并联电力电容器改变功率因数达到1，是求该电容器的电容量为若干。已知 Vn 等于220伏特 ，F 等于60赫兹 ，P 等于3200瓦特 ，cos 西塔1等于 0.8 之后 ，cos 西塔2等于1 ，sin 西塔1等于 0.6 ，sin 西塔2等于0。电力电容器所需径向虚功率 ，QC 等于 P 括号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括号等于 P 括号 cos 西塔1分之 sin 西塔1减 cos 西塔2分之 sin 西塔2括号等于3200乘以括号 0.8 分之 0.6 减1分之0括号等于2400法尔。该电力电容器的电容量 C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 等于2派乘以60乘以220平方分之2400，大约等于 131.5 为法拉。范例2：某工厂接3项220伏特60赫兹的电源，供应10马力的感应电动机，其功率因数为 0.6 之后，欲并联3个 Y 接的电力电容器，且改善功率因数达到 0.8 之后，是求每个电容器所需的电容量为若干。已知 M 等于3项 ，Vn 等于220伏特 ，F 等于60赫兹 ，P 等于10马力 ，cos 西塔1等于 0.6 之后 ，cos 西塔2等于 0.8 之后，3个电容器做 Y 型连接 ，sin 西塔1等于 0.8 ，sin 西塔2等于 0.6。电力电容器所需径向虚功率 ，QC 等于 P 括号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括号等于 P 括号 cos 西塔1分之 sin 西塔1减 cos 西塔2分之 sin 西塔2括号等于10乘746乘以括号 0.6 分之 0.8减 0.8 分之 0.6括号等于 4351.7法尔。每个电力电容器的电容量 Cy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 等于2派乘以60乘以220平方分之4351.7，大约等于 238.5 为法拉。19-2感应电动机的运用。感应电动机应使用容易取得的交流电源，且具有构造简单、坚固耐用、运用简易、运转容易、价格低廉、速度变动不大及适合一般旋转负载的需求等优点，故感应电动机是工业界与家电产品使用最多的电动机，如捷运淡水线电联车的推进系统即采用感应电动机。为了能使感应电动机运转顺利，除了定期保养检查外，在启动、运转与停止的操作上，
亦需多加注意，防范故障的发生。以下将说明感应电动机在运用时应注意之事项。一、启动前及启动时应注意事项。一、配电线路是否正确配线，导线粗细是否适当。二、无熔丝开关、电磁接触器、蓄热电翼及控制开关等。接线是否松脱或接触不良。三、绝缘电阻是否合于标准。四、接地电阻是否合于屋内线路装置规则的规定。五、电源的电压及频率是否与名牌上记载相符。六、润滑油是否加到正确的油面。七、与启动有关的电抗器、电阻器、电域与补偿器等是否归在启动位置。八、碳刷是否需更换。碳刷压力是否适当，适用于绕线式电动器。九、冷却风扇或冷却水是否已经运转。十、直接启动者宜注意轴承的转动是否良好，若利用皮带或链条转动者应注意皮带或链条是否松脱或卡住。11、宜在无载或轻载下启动，启动完成后再逐次增加负载。12、电动机启动1至2秒后仍无法正常运转，需立即关掉电源检查。13、启动失败时，需待绕组冷却后才可再启动。14、启动期间不宜太长或有异常声音产生。2、运转中应注意事项。1、运转中是否有异常的振动、噪音或异味产生。2、运转时温升是否正常。3、轴承油环的转动是否圆滑。润滑油是否正常供应。4、电动机运转于额定状态内，效率高且功率因数高，故不宜运转于过载状态。5、保险丝是否被垄断，造成欠向运转发出异声。19之3感应电动机的停止与制动。19之3.1停止时应注意事项。1、切断电源开关后，使感应电动机停止。2、主开关断电后，与启动有关的控制器、电翼等需复归到启动的位置。3、发生事故或意外时，若欲使感应电动机迅速停止，则需实行制动控制。19之3.2制动。所谓制动俗称刹车，也就是使运转中的感应电动机迅速停止运转或限速在安全范围内，而其分类可以2种方法来分类。依制动目的做区分，即依制动能量产生法做区分。如表所示，感应电动机的制动一般以电机制动为主，机械制动为辅，两者相互配合使用，以达迅速、圆滑又安全可靠的制动效果。之说明各制动原理如下。1、机械制动，采用机械力、电磁力或汽油压等机械方法去推动刹车器，压制旋转机械的转轴，使其转动惯量以摩擦消耗在刹车器内，达成停止制动的目的。2、电机制动，非利用摩擦损耗，而是以电磁原理产生反转具，且不需与旋转机械接触，故制动过程较机械制动圆滑，可分为发电制动、逆转制动、再生制动和
单向制动4种方法。一、发电制动，亦称动力制动或直流刹车。当感应电动机切离交流电源时，立即加入直流电源至定子的任两相绕组，使定子绕组产生固定磁场，形成反转具，使电动机可迅速停止运转。二、逆转制动，亦称插塞制动或阻塞制动，是将运转中的3相感应电动机于停转前改变其相序，即利用插塞开关切换任两条电源，产生反转磁场及反向转矩，来抵消原来惯性转矩，使电动机能迅速停止运转。3、再生制动，如电梯、起重机及缆车在负载下降时，会因重力而使感应电动机的转子转速升高至大于同步转速，此时感应电动机的感应电势 EM 会大于外加电源电压 Vt， 如同发电机般，产生电力回收于电源，则感应电动机的电输出电流与旋转磁场作用，形成反转矩，产生线束制动作用。待转子转速降回至低于同步转速时，又恢复电动机作用。此方法无法使电动机停止，只能限速。4、单向制动，将运转中的三相绕线式感应电动机的电源切断一项，呈单向运转。此时电动机会以单向交变磁场往同一方向旋转。依双旋转磁场理论，若转子电阻很小，至正向旋转磁场较强，转子会顺着磁场朝正向旋转，但若转子电阻够大，则反向旋转磁场随之加强，产生制动作用。不过此法最好配合发电制动或逆转制动法。19-4感应电动机的试验。依定子绕组电阻 Ra 的测定，利用低电阻直流压降法测定。依定子绕组采用 Y 型接线，定子绕组采用 Delta 型接线。换算为工作温度75度 C 时的电阻值为 R75 度等于 RT 234.5 度 C 加 T 度 C 分之 234.5 度 C 加75度 C。五载试验，感应电动机定子加入额定电源电压 Vn， 当转子无载空转下，转子转速 Nr 近似于同步转速 Ns， 其转差率 S 大约等于0，故转子的负载电阻 RL 等于 R2 S 分之1减 S， 大约等于无限大，相当于变压器的开路试验，可测量感应电动机的铁损 Pi 及机械损耗 Pm， 其试验电路如图所示。3、独转试验，感应电动机定子加入额定电流 In， 额外加电源电压为额定电压 Vn 的 10% 至 25%， 但转子锁住，故转子的转速 Nr 等于0，转差率 S 等于1，此时转子的负载电阻 RL 等于 R2 S 分之1减 S。
等于0欧姆，相当于变压器的短路试验，可测量满载铜损 PCU 及内部阻抗值 ZS， 其试验电路图如图所示。19-5感应电动机的维护。感应电动机和其他电工机械一样，若能防范故障与未然，或能早期发现故障，就可防止事故扩大。感应电动机的故障可由其运转时出现的异状，包括噪音、振动、异味及温声等中发现，故要做好定期保养，使用时也要注意运转状态，以保障感应电动机能做安全良好的运用。感应电动机的故障种类、现象、原因和处理方法。故障种类：5载下无法启动。故障现象：完全不动且无声，自动开关跳脱或保险丝熔断，或启动缓慢或有电磁声。故障原因：停电处理方法：询问电力公司或等待电来。保险丝熔断，更换额定保险丝。配电线路断线，检查配电线路并换修，送工厂检修。出口电动机内部线圈断路，送工厂检修。出口接线接触不良，锁紧端子台螺丝。电动机内部线圈接地或碰壳，送工厂检修。电动机内部线圈断路，送工厂检修。线路开关接触不良，检查磨整并锁紧。配电线路断一条，检查配电线路并换修。启动开关接触不良，检查磨整并锁紧。启动开关短路，检查换修。感应电动机的故障种类、现象、原因和处理方法。故障种类：5载时能启动，但加重负载会有优劣现象。故障现象：自动开关跳脱不能启动或保险丝熔断。运转速低，急速降低。开关过热，马达发烫。故障原因：负载过重而保险丝容量又不足。处理方法：降低负载并更换线路容量所需之保险丝。负载过重而电压又过低，减轻负载并检查线路容量或电源电压。电压下降，检查配电线路或电源电压。负载忽然加重，检查机械。单向运转，接点检修。开关容量不足，更换规定容量之开关。负载过重，减轻负载。负载过重或断续加重，减轻负载使安培数与马达相符。电压过低，检查电压电源及线路容量。感应电动机的故障种类、现象、原因和处理方法。故障种类：5载时能启动，但加重负载会有优劣现象。故障现象：马达发烫。故障原因：电压过高。处理方法：检测电源电压是否符合马达所需。通风道被阻塞，取去阻塞与通风道的杂物。周围温度超过40度 C， 电动机绝缘改为 FH 级或降低周围温度。定子与转子铁芯摩擦，送工厂检修。保险丝断路至形成单向运转，更换规定容量之保险丝。线路开关接触不良，形成单向运转。检修开关，启动开关接点接触不良，形成单向运转。
接点检修，三项电压不平衡，检查配电线路或请电力公司改善。感应电动机的故障种类现象原因和处理方法。故障种类：无载时能启动，但加动负载会有诱裂现象。噪音。故障现象：轴承发热。电磁声，由电机所引起。故障原因：带动机械支皮带过紧。处理方法：调整皮带之张度。带动机械支皮带过松，调整皮带之张度。马达轴承与机器轴之中心线不成水平，调整两者之中心线使成平衡。轴承外轮旋转过快，整修脱架。轴承之杂音甚大，轴承损坏，换新轴承。使用后才发生者。检查线路开关与启动开关之接头，突然冒出很大支电磁声且冒烟，内部线圈短路，送工厂修理。感应电动机的故障种类现象原因和方法。故障种类：噪音。故障现象：轴承声、机械声，由机器所引起。卡拉卡拉之声，润滑油干涸，加润滑油。咕噜咕噜之声，润滑油裂化，洗净轴承并加润滑油。很大的沙沙声或非上述之杂音，轴承损坏，换新。皮带轮松脱，调整键并锁紧固定螺丝。耦合器松脱或跳动，调整耦合位置，锁紧键及固定螺栓。风罩螺栓松脱，锁紧风罩并固定螺栓。风扇摩擦，调整扇叶位置。杂物吸入内部摩擦，消除马达内部杂物。风声，空气通过通风道所引起，请安心使用。带动机械所传来者，检修机械。本章汇总：改善感应电动机功率因数很低的方法，主要是并联电力电容器依据屋内线路装置规则第181条规定，功率因数应改善到 0.95。2. 电力电容器的特性。1. 径向区功率 QC 等于 QL 减 delta Q 等于 P tangent theta 1减 tangent theta 2。2. 电容量。1. 单向负载 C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2. 三项负载 A、YJ 的三个电容器 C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B. Delta J 的三个电容器 C 等于6派 FVN 平方分之 QC。本章汇总。3. 感应电动机的制动目的可分为停止制动及限速制动两种，而依制动能量产生的方法可分为机械制动及电机制动两种。电动机的制动通常是以电机制动为主，机械制动为辅。机械制动乃采用机械力、电磁力、气油压等机械方式去推动刹车器来压制旋转的转轴，而达成停止制动的目的。5. 电机制动乃利用电磁感应原理产生反转距，但不需与旋转体直接接触，故无摩擦损耗，且较机械制动圆滑。本章汇总。6. 电机制动的种类。1. 发电制动。
又称为电力制动或直流刹车。将感应电动机交流电源切到整流后，再加到定值绕组，因而产生固定磁场，致受惯性作用而使转子产生反转距以减速。若切断电源后，再辅以机械制动，就能达成停止的动作。2. 逆转制动，又称插塞制动，即停转时先任意对调其中2条电源线，使转子产生反转距，抵消原来的惯性转距而完成停止动作。本章汇总。3. 再生制动，当感应电动机转速超过同步转速，则电动机成为发电机，其感应电势大于电源电压，致电力回收于电源，形成反转距，产生线束制动的作用。4. 单向制动，将3项感应电动机交流电源切断其中一项，成为单向交变磁场转换。若再增加转子电阻至某一阻值时，则反向转距增强，产生制动作用。本章汇总。7. 电动机故障主要有轴承不良、线圈绝缘裂化或破损，其他材料裂化或破损及客户未符时。8. 感应电动机发生故障的原因有：因电路引起，因负载或运转行为引起，因周围环境因素引起，因维护不良引起，因装置不良引起，因感应电动机制造不良引起，及因使用年限已到所引起。9. 感应电动机为防范故障发生，需定期做保养、检查及试验，可提早发现异状。感应电动机并联电容器电路图。A. 单向电容器电路图。B. 3向 Y 电容器电路图。C. 3向 Delta J 电容器电路图。公式推导：原感应电动机的虚功率 QL 等于 S1 sin 西塔1等于 cos 西塔1分之 P 乘 sin 西塔1等于 P tangent 西塔1，并联电容器后的虚功表 delta Q 等于 S2 sin 西塔2等于 cos 西塔2分之 P 乘 sin 西塔2等于 P tangent 西塔2，并联电容器的径向虚功表 QL 等于 QL 减 delta Q 等于 XC 分之 Vn 平方等于 Omega CVn 平方等于 P tangent 西塔1减 tangent 西塔2。公式推导：并联电容器的电容抗 XC 等于 QC 分之 Vn 平方等于2派 FC 分之1，并联电容器的电容量 C 等于2派 FVn 平方分之 QC 等于2派 FXC 分之1。